好的，我们来看第三和第四两篇。第三篇 Shalom Aleichem。 那其实这一篇呢，你学起来的话最好是去唱那个歌啊，这个也不难找，你就照着上面这个书是吧，你都不需要去书下面的希伯来语的这个版本，你就直接书上面的 Shalom Aleichem， 让你看看在视频里面很容易找到这首歌的啊。好，我们来看看它的第一句，说 Shalom Aleichem。 希望你觉得这句话并不算是难事是吧， Shalom，大概你学到的第一个希伯来语单词差不多就是它，平安。然后说 Aleichem， Aleichem 这个东西还蛮有意思的。那首先是它有一个 Al， 这个是我们应该要认识的东西啊。Al 说在什么什么之上，也就对应这里的 Upon。 然后呢后面的 Aheim， Aheim 作为 Al 来说，它后面带的是那种复数形式的，复数形式的那样一种人称的词尾，所以它后面的尾巴会有一个 yod， alei， 然后 hem， 你们。字面上来看这是个复数版的你们，但实际上呢你也可以把这里认为是一个单数，无非是一个进称。我从网上找到的一些资料来看，也有人把它这么解释，说这地方为什么是个复数呢，是说其实是你，但是呢这用的是一个所谓你的肉体以及你的灵魂，你的肉体以及你的灵魂，也就是说一个是你的巴萨尔，你的巴萨尔，你的肉和你的灵，做 nefesh。 你的巴萨尔和你的 nefesh 都赐予平安，都赐予平安。并且呢如果你知道一丁点的这个阿拉伯语呢，这个东西有对应的阿拉伯语版呢，就是阿拉伯语必须先打招呼那个 Assalam Alaikum 那个东西。那另外一点就是我查到的，他说这个打招呼的方式更多的是出现在德意的这个希伯来人之中。好，往后走，接着说 Malachi HaSharet HaSharet。我比较说在我们的歌曲里面那个版本，它并不是用的这个 sharet 这个比较麻烦的所谓的 serving 侍奉那个词，它用的是一个所谓的 shalom 啊，这个简单多了是吧。说 malachi 好，来自于我们天使这个词啊，来自于天使这个词。然后什么的天使，众天使，要看得出来后面的 a 一个复数版的复数形。说 Malachi 啊，什么的天使，说 Ha Sharet， 那侍奉的众天使。接下来再来 Malachi Elyon Elyon， 说 Malachi 又来，众天使又一次出现对吧，又一次出现，谁的 Elyon 最高者，至高者，最高的。其实你还是能看得到这个地方前面的部分，前面东西还是能看到一个 al， 比如这个地方是吧，在你之上你更看得到一个 ayin 和一个 lamet， 这地方也是一样，无非是加了一个古代的词尾的 on 在后面，表示一个某种东西，那这里是至高的那个东西。好，再往后走，说 mi melech malchei哈 ，Malachim， 说从哪儿是吧？从哪儿？这个地方非常长的一串，全是一个词，全是那个 Melech 王这个词，无非是它的好几种不同的形式。比如说 mi 从 Melech， 同时呢，我们从后面这一大串也不难看出，这个地方其实是一大串的所谓这个复数形，说 Melech 复数形，所以我在这里翻译做了一个 King of 作为双色构的名词，那么它的复数形长得跟它原型一样。Mi Melech， 再来 Malachi， 那复数版的众王是吧？众王，而且这个地方一个 A 在这个地方，所以这是所谓的的众王。再来 Ha Malachim， 这是一个标准的独立型的众王在这里，所以是 King， 然后 of， 然后是Kings of the kings， 非常长的一大串，非常长的一大串，众王之王，万王之王该怎么说？再往后走，说哈 Kadosh Baruch Hu，
哈卡多西这是形容词，拿来做名词用了。字面上来看，卡多西是神圣的，哈卡多西说那神圣的，或就是那神圣的人，那圣者。巴赫鲁赫，巴赫鲁赫，我们说在不同的地方。那如果你指的是上帝，如果你指的是耶和华这样上帝，我们把它翻译做被称颂的，还记得吧？这是一个所谓被动的分词。那如果你是套在一个人的身上，是吧？套在一个一般人的身上，那我们就会说这是蒙福的，有福的。巴鲁呼他啊，说那圣者他是当称颂的。好的，我们来看第四段 ，leha dodi。那么道理还是一样，其实仍然使用了我们最开始这两个单词，说 leha dodi leha。哈，那来自于走这个词，而且是它的一个所谓的加强版。其实如果你只是说哎，走吧，其实我们不需要使用这样一个 R 的尾巴，那直接说了哈就可以说走吧了。然后多地，我的挚爱，我亲爱的 ，dod， 亲爱，然后加上一个 e，dodi， 说去吧，我亲爱的，然后说 ，likrat， 那来自于我们卡哈那个词，卡哈在那个创世纪第一章里面，更多的时候是说他叫了，于是他称了，除此以外还可以是相见的意思 ，meet 那个意思，那前面加了一个 li， 动词的不定式在这里，对吧？动词不定式在这里，说去。见是吧？去见，说卡拉，去见谁？去见新娘，卡拉。从我查到的版本来看呢，前面两句话都是大合唱啊，然后接下来是几段分开的，然后往后走，说 Panay Shabbat Nakabla， 说 Panay 脸，这个应该能认识是吧 ？Panay， 然后什么的脸？Shabbat， 安息日的脸，那这里就是说安息日的到来，说 Nakabla， 这地方是让我们迎接，前面的 呢 能看出这是一个所谓的鼓励式，让我们做某件事，说让我们迎接呢安息日的脸，安息日的到来，学会说脸怎么说 Benay， 往走，说Shamor v Zahor b Dibur Ehad， 然后说 Shamor， 希望你觉得这个词还挺熟的。我们在第一册西式版第一册学的第一个正儿八经的动词啊，其实就是它，就是 Shamar， 是吧？看守、保守。只不过这个词的词形要出现要到第二册最后去了，就我们的不定式的独立性，守护，然后是 v zahor， 那这个词可能你更熟悉的是纪念那个动词吧，说 zahar， 那这个地方跟前面的，你看它的原因的这个规律都是一样 ，ro 的一个规律是吧？我们的不定式独立性，说 shamor， 然后是 v zahor 这两个，那 b。Dibur， 那我们不难看出这中间有一个 davar 在里面，话语那个词儿，说 davar， 同样的一个词根，仍然你找得到这几个家伙。那在这地方说出来的话，然后 ehad 在一句话里面。英文这个版本给出的是一个。utterance 说出的话语 model 说 Hishmianu el ham yulhad， 说 Hish 不难看出这地方有一个 hif eo 的成分在这里啊， hif eo 使令用法是吧，或者使意用法，令某人做某件事，说他让我们，然后你看到一个 shama， 这个也是在我们第一册最开始的时候学过的一个动词，不过呢，那个时候你当然还没学过这样一个 hishmia 这样一个情况啊。
那你当时你当时遇到的是这个样子的，是它的卡尔的形式，卡干的形式，说夏马什么东西听，对吧？听，同样的一个词根，不过这里使用了一个 hif il 的形式，那让谁听是吧？让我们听，说他让我们听，他让我们听。然后呢，在下面的翻译的时候，他英文版选择了一个被动版，被动版，说他让我们听后面的一个阿努要能看得出，这是我们啊，这是我们，我们可以跟一个人称的后缀，但这个人称后缀呢不是主语啊，就是我们的宾语部分。说让我们听，谁让我们听？说 el 啊，好，神，我们的 elohim 的另外一个形式。说那什么神？哈 meyuhad， 那独一的神，那唯一的神。哦，好的。说 adonai echad u shemo echad， adonai echad。字面上来看是一个阿多奈，但这里其实说阿多奈是一，啊，阿多奈是一。我不知道为什么它的英文版喜欢翻译成一个 God 啊，从字面上来看，其实应该是耶和华才对嘛。说耶和华是一，而他的名乌什莫，他的名来自于我们 shame 名字那个词儿，是吧？乌什莫 ，Ehad 也是几，也是一，也是一。你可以说耶和华是唯一，而他的名也是那唯一。也是呢，唯一 ，ahad， 反复出现这个词儿。好了，我想第三和第四两段就说到这么多，我们下一次来看后面的第五段，下次见，拜拜。